波特酒 （Port） 是葡萄牙的国粹，它是加度酒的一种，在葡萄酒发酵的期间呢，加入77度的酒精呢进行加度，所以呢会有残余糖呢留在里面，因此呢波特酒呢都是甜型的。波特酒主要分为两个大类一个是保湿波特 （Ruby Port），就是风格呢以瓶中陈年为导向；另外一个呢是茶色波特 （Tawny Port），以桶中陈年为导向。主要的不同呢是，第一，保持波特呢的颜色为深红色，而茶色波特呢为茶色，这主要是它们在木桶里的陈年时间的长短不同而造成的。第二，保持波特的风格呢是以新鲜果味为主导的，比如樱桃啊、草莓啊，带着点香料味；而茶色波特呢是以干水果和坚果味为主，比如杏子干啊、葡萄干啊，同时带着香料和明显的焦糖味等。第三，高质量的保湿波特在装瓶后呢，会继续在瓶中呢向好的方向发展，而茶色波特呢是不会的。保湿波特和茶色波特呢，分别都是各自级别中最低级别，各自类别中的最低级别。在上个一个级别呢，就是珍藏保湿 （Reserve Ruby） 和珍藏茶色 （Reserve Tawny）。其中珍藏茶色呢，至少要在木桶里陈年7年。保湿波特的最高端呢，就是年份波特了 （Vintage Port），只生产于最好的年份葡萄必须来自于单一年份在木桶的陈年呢不能超过3年，同时不能进行澄清和过滤所以酒里呢会有很多沉淀物，一般需要消费者呢自己来陈年，能够轻松陈年30年以上常被称为上一代人为下一代人买的酒。那当酒一些高质量的保湿波特没能达到年份波特的标准时呢，它常会被做成了单一元年份波特 （single quota） vintage 或者网装品年份波特 （late bottle vintage），简称 LBV 酒标上呢也会有标有年份的。LBV 一直是我最推荐的波特酒，是波特酒里面性价比最高的，特别是过滤过的 unfiltered LBV 一般在采摘后的4到6年装瓶。价格呢不到年份波特的1/3或更少，质量呢可能就差一点点。那珍藏茶色波特的下一个级别呢，就是上一个级别呢就是陈年茶色波特 aged tawny port， 比如10年、20年等等的。因为它是多个年份的调和，所以上面的年份年龄呢是在木桶陈年时间的近似值更是风格的表达，而不是它的最低年龄。因为它在桶中陈年了已久在装瓶中。在瓶中酒放呢可能会变质，所以酒标上呢都会有那个装瓶的日期，用来计算这酒有多大年龄那茶色波特的最高级别呢，就是年份茶色波特Cohita， 必须来自一个年份，在木桶里至少陈年7年，实际中呢可能陈年多达50年酒标上呢会有采摘年份和装瓶日期这种酒呢是买来就要喝的，一年内要喝的，它是在达到最佳饮用状态时才装瓶的。波特酒呢，它是一种甜酒，甜品酒，所以呢，低端的甜的发腻，特别是对中国人的胃口来说，高质量的呢，它在甜的同时呢，会有很好的酸度去平衡它，甜而不腻。但波特酒有个好处就是开了以后呢，可以放很久，像保湿波特呢，除了年份波特以外呢，开了以后3个星期呢没有问题的，像茶色波特呢，开了以后半年都没有问题。以上说的呢都是葡萄牙波特酒，虽然别的国家呢也生产波特酒，但是相关的法律法规呢并没有那么完整的不适合呢大家去学习作为教材相信以上内容呢对大家选购葡萄波特酒呢肯定会有帮助的。阿布讲酒，让知识陪大家喝酒。